人是啥人？我就是啊，有啥物代志？你要创啥啊？我也无犯法，你想那么你嫌我甲我害死，你搁讲你无犯法？你毋是个死啊？来！你才袂继续讲落去。你甲我对养老院扫落去的时阵，是毋是想袂到我竟然搁会活咧？你现在要甲嘉文害死啊？韵如，你哪当安尼做啊？迄拢是因为你，你规工甲伊黏做伙，所以我无想要看到伊。我甲蔡志明一直暗中在保护我才当甲这条命捡到。嘉文，你的囡仔，我的囡仔早产，毋过我甲伊平安生落来，多谢天公伯来保庇，我母仔囝到最后当平安无代志。谁让你到最后拢无代志？我才互你去关！你若是有啥物唔甘愿，你就去甲法官讲。爷，小等下，妈，我还有代志无处理，囡仔讲还代志，签签的。有什么事以后再说，不要妨碍我们办案。爷，你给我放开！红姐，红姐，红姐，靠，差一点啊，股份都摕到手啊！小太阳，红姐，是你啦，害你结婚结袂成。你早就知影对无？你讲这什么意思啊？你前嘴甲我讲过，讲你有预知能力，你就是Coco对无？我听无你咧讲啥。Coco，我认出来，你就是嘉文，你是嘉文，从头到尾，你就是我的小太阳，所以我的心早就互你掠去啊！小红姐，请你放较尊重的好不？之前你无顾去找接近蔡韵如，破坏伊甲林志文的婚姻，我第二对你就袂谅解的。今仔你结婚结袂成，翻过头就找我，搁对我骹来手来。你敢真正认为我是这尔凊彩的查某？嘉文是的，我真正无冒犯你的意思，不过你敢真正唔知影Coco是啥？嘉文，安尼你敢真正袂相信啊姊妹？江红姐，你的想象力敢袂伤过丰富啊？阮妈敢若生阮5个姐弟啊，而且一体生一个。阮5家是一个足平凡的公务员家庭，并无啥物伫外口流浪的囡仔。我唔相信，除非是相信啊！啊，若无伫这个世界上，无人生出一模一样的啊！我无想要甲你讲啊，是袂啊。嘉文。想要礼拜就礼拜啊，徛伫门口假可怜，要叫我谁看？
你若是认为你做唔对，是毋是应该紧来甲我学一下咧？现在你阁想要见我？因为我想要问你，双头空是啥物款的滋味？今日这个结果，确实是甲我想的无共款啦。我真正想袂到讲嘉文会出现，我嘛真正想袂到蔡韵如对嘉文会用这样粗残的手段，我嘛想袂到讲韵如伊会去互警察抓走，啊，婚礼变成这款的结果，我提无世界集团的股份，是我选择错误。是我唔对。是吗？而且我嘛失去你的信任，我嘛唔知我是毋是阁有这个机会，会当挽回咱的感情。今嘛，吴嘉文的出现，替你做当一场婚礼，互你手指袂富挂。其实你应该感谢伊，因为安尼，你才有重新选择人生的机会啊。可可，我伫第一时间，我做出正确的决定。你应该是爱笑我、糟蹋我，谁那个会对我这么好呢？可能是我认为你值咧投资，所以对你特别包容。嘛有可能是我想要互家己一个莫甲你放袂记的理由。可可，你才拄有一个查某囡仔伤心，即马就想要安尼好好，代志哪有遮尔简单？啊，若无，就是应该照你所讲的，我甲所有一切准备好，重新甲你录倒来。你打算要安怎做？当然嘛是要摕到蔡韵如伊的股份，这个目标袂变。 No， 你哦，就是甲迄10%的股份看了伤重啊，才会甲你的未来用甲蔡韵如绑做伙。投机不着18米，蔡韵如即马去互警察掠走，是毋是绑人还佫毋知影？你应该趁这个机会，好好发挥你的头壳，还佫有你的能力，向大家证明，无蔡韵如，你嘛同款做会到。所以你希望我要安怎证明？证明我的眼眶无毋对，证明你当我一个更较好的未来。我的心拢伫你遐，咱说来，你是毋是愿意甲我做伙拍拼？做伙拍拼会用啊，啊，毋过我的目标毋来人家，就连王家的财产，我嘛要摕到手。你的野心比我搁较大呢。会惊啊？惊我甲你食去？袂惊，但是惊都配你袂过啊。因为这婚无结成，代志煞愈变愈有意思。虽然讲婚无结成，啊，毋过这婚礼我嘛是爱去收尾。我会搁再甲你联络，你放心，我甲你保证，这边我绝对袂搁再互你伤心失望。 人某已经走啊，你阁毋出来，要咪个当时啊？可可，你好，我叫宝娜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头一摆见面，就你知影遮尔侪秘密，你想我应该安怎做？杀人灭口，还是用钱甲你买收？
你放心，我的嘴足红呢。为着这份人情，我早晚拢会讨得转来。而且我知影你说落来的目标，自然我什么话拢袂讲。有啦，小可，我有听到阮二姐去蔡云如佮江宏结婚的现场的代志。啊，毋过志明等来病愈了后，身体足虚弱的，即摆佮去做检查，我也无时间通问伊。是啦，我嘛毋知我一个人伫咧倒位，是安尼。二姐，真正是你！你今早到底是走去倒位啊？哪会遮尔久拢无你的消息？志明因为身体状况也无甲我讲个清楚，我一方面要替你安搭爸妈，另外一方面我烦恼一个人排一个巴肚。啊，你的囡仔嘞？囡仔伫咧包温箱。真正亲像我听到的同款，还袂足个就生啊。囡仔还袂足月就生落来，啊，毋过足勇敢嘛，足坚强，逐工拢足拍拼，想要活落来。所以即马愈来愈健康啊！医生嘛有讲伊阁无偌久，会当亲像足月囡仔共款大汉啊。加在天公伯也有保庇，啊，阁有这一切，拢还感谢有一个足智多谋的医长。你真正嫁着一个足好的翁。二姐，你安尼讲是因为志明有诱到蔡韵如伫你出差之前就想要对你不利，所以派人暗中保护你。加在志明伊早就有准备啊，所以及时叫着我。蔡韵如伊竟然趁我去养老院看客母的时阵，派人甲我去楼顶扫落去。这个蔡韵如真正是有够无人性的呢！迄当初你巴肚遐尼大条，像一尸两面的代志，伊嘛敢做？加在志明早就有准备啊，才及时甲我这条命救回来。后来我早产。伫阮母仔囝拢平安了后，志明就甲阮安搭伫安全的所在，无互任何人知影。毋过志明那连我拢无互甲我讲哈，我猜我遮尔信任伊着，等伊身体好起来，我一定要好好甲伊教示。哎呀，佳云，你莫怪志明啦，是我拜托伊替我温暖的。我伤过了解你的个性啊，你若知这件代志，一定想要赶紧来救我。那安尼到时就变做蔡韵如的目标，我要来忍心去逃避着你。那安尼即摆愿意出现，是毋是真袂定想我？当然啦，就再讲，我希望我这件公开出现，会当赶紧让蔡韵如绳之以法。虽然讲以伊的财力，还佮伊的人脉，一定真紧有人去替伊讲证，互伊交保出来。所以。我希望你替我保守这个秘密，唔通任何人知影你要击败我。连大姐嘛袂当讲哦。大姐佮大姐夫的代志，我有看新闻。大姐即马家己处境拢遮尔为难，我无想要互伊为着我佮加操烦。爱麻烦你替我好好照顾大姐。袂啦，姊妹啊，讲啥物麻烦？而且你家己嘛要较保重诶。你放心，我会啦。等过一阵麻风头若过去，我就带囡仔等伊甲你大家团圆。我希望迄一天赶紧到。